我想非常感谢哈，在座这几位几乎都是我很熟悉的朋友啊，那我很高兴啊，今天一样，我要顺便插播一下，一个是咱们IC Menu 的副总经理啊，以及我们家日光行馆的吴总监啊，然后青山师傅来我们这边，那当然也欢迎我们 T 开柏林跟小郭感谢你。那或许你会觉得，凯爸，那怎么会去想要做这个发表会？其实它的出发点很单纯，我们很用心在凯爸的个性，我想柏林跟小郭都能略知一二。凯爸一直觉得人是一个非常有缘分的我会觉得人对位最重要是那一种对位的感觉，所以我会很认真的我在台北然后我们长春的客人，后面戴眼镜这个叫柏林，他跟小可结婚，然后他是我长春的客人，我会从这样子，我从这边搭高铁去那边吃喜酒，到哪边到台南，哇，对，因为人跟人到底我他妈救别人呀，真的是非常有缘分。那也因为这样子，在我的所有的处理的事情当中我觉得无论跟友谊一样，他都得要非常的用心去经营这些的东西。那我们好不容易获得了一些非常棒的一些食材，那可以借由我们一些小小的厨艺去展现、分享给更多的好朋友。这是当初三本味开创的时候一直想要达成的用心味、人情味、好滋味。对于我来讲，三本味，它这个名字再从70几个名字选出来。我们是在2009年开长春店，再往前推2年，在2007年，实际上凯爸把所有的工作全部辞掉，然后专心的沉浸2年，去规划这一个的方向，这一个品牌到底该怎么去做经营。那其实没有很大的没有很大的什么梦想，但有一些小小的小梦想，希望去成就一个小而坚固的一个小王国，那去给想要努力打拼的伙伴们有一个安身立命，甚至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地方。这是我的一个小小梦，我叫这个梦想叫4口罩梦想，4口罩活动。好，那我想，待会因为晚上我们晚上的定期都已经年满了，那待会还要小秀也要忙着去送便当。我想我把这个时间再把它浓缩一点。接下来今天这个发表会的过程当中，我想也可以分享给甚至常常来的柏林啊、小郭啦、小可，甚至都不知道你吃的东西怎么制作出来的。待会把制作的过程公布给您看。那你说凯爸会不会很担心？凯爸真的不担心，因为您可能没有办法想象这些东西它必须要花费多少的时间，才有办法多少的步骤、多少的程序，才有办法成就出一个很简单筷子一夹夹起来的。或许您在家里面你没有这个，您真的会觉得这个工程太大。好，那待会在这一个过程当中，我们会免费提供招待您的包含有起司鲑鱼握寿司，包含鲜鱼葱花细卷，包含酥炸金黄杏鲍菇酥炸带软柳叶鱼，还有培根卷烤杏鲍菇，还有最后一道就是火锅汤头所煮的粉汤煮总共有6道，这会让您品尝。当然，如果您还要吃别的，一样菜单在上面，不用客气。那今天不在菜单上面的商品有火山牛肉炒饭以及龙胆石斑肉这个如果需要，凯爸再下厨去帮您料理那除了招待这些以外，如果您喜欢吃的，那就一样。消费部分我们还特别打9折，另外也提供给我们这些好朋友们，下次可以兑换的。我们不是在8月份卖的很好的那个4人餐吗？4人餐这一个，它里面原本提供只有4碗味噌汤，那为了庆祝这一家店的周年庆，所以我们将味噌汤这4碗取掉，直接换一个火锅，那它价格是不变的。那我还是觉得，这一家店我觉得很不简单呢，因为小可你有发现那一个换了一个老板的，对不对？那个初宇又换掉一个老板，甚至在我们隔壁的他已经又换了第3手。所以我觉得，当然市场很竞争，可是在这个市场当中，一定还是有很多一直在努力的。那我很荣幸的，我可以成为在这个市场当中很努力的这一份子。那接下来，我想我准备要欢迎我们家
最远的负责冻草区的这一边的料理师傅，他叫小兰。小兰住哪里？小兰住大溪。他每天早上从坐火车，然后再到台北车站去转捷运，这是他每天的工作。好，那我想把这个时间留给小兰，由小兰为您介绍我们现在目前新改版的鲑鱼石手锅它的做成，好吗？啊，那第一次上花轿还是要请你鼓掌啊！小兰再麻烦哦。各位贵宾、朋友们，大家好，我就是来自大溪的小兰，小帮手啊，有点按一下下，不好意思。好，今天真的很早啊，那今天天公作美，要回温一点，所以很感谢各位抽了一点点时间让我们这样小店上座位，所以在这边我要向各位说声谢谢。那这首歌部分今天是由我来负责，所以我希望可以的话，麻烦。不好意思，就是看大家有没有挪动的身体，您可以靠近它，因为它实际上就是要表演给您看的了。不好意思。那我今天首先要讲的是锅这个使用到素材的部分，大家可以往前看这个问题。大家有看到这边的话，我不外乎用了一些比较有层次感、颜色的食材以外，还有用到菇。那菇本身的话是比较耐煮，而且营养素较高。那再加了一些不外乎大家比较喜欢吃的豆腐啊，或者是小玉番茄。那我介绍一下，它有些是红萝卜，然后南瓜，然后香菇、金针菇、洋葱圈，还有花椰菜。下面的部分是用高山高丽菜，那加一些青葱提它的味道。在这边是一个龟头。那龟头可以说是我们店里面的一个强项之一。就像龟头的话，我们是使用在锅内。那如果等一下各位会在用餐的话，会吃到其他的部位，像起司鲑鱼或寿司啊，也是它另外一个部分。对。那为什么用鲑鱼头做这个锅呢？因为鲑鱼头它本身较高的胶原蛋白，对，而且它对人体的皮肤较好，所以因此我们使用它加入到这个锅里面。那不好意思，提供大家一下。在左手边的部分的话，大家可以看到4个部分。整理一下。那这4个部分呢，我现在为大家一一来介绍。首先，这个部分是蔬菜的部分。那蔬菜的话，我用到的是玉米、高丽菜、牛番茄跟洋葱圈。那第2个部分是鸡球腿骨。第3个部分的话，我等一下会告诉大家。第4个的话，是我们店面一定会用到柴鱼高汤的部分。那我现在来介绍各个高汤里面的营养素及成分，那还有之所以为什么要用它这样子。那首先是这个部分的话，大家可以看到的是牛番茄。那牛番茄的话，大家一定知道它有一个东西，就叫做茄红素。那茄红素必须要经过烹煮以后，它才会呈现出来在那个高汤里面。还有一个就是它有一个抗氧化的功能。对，再来是玉米的部分。玉米的部分的话，它不外乎有利尿健体。那再来一个，它有一个叫做黄体素的，对，然后黄体素可以防眼睛的老化，所以它对眼睛有很好的帮助。再来是洋葱圈，洋葱的话，它的功效很多。那我先简单举例去讲就好了，对，不耽误大家的时间。首先，它是有降血糖、血脂，还有防血管硬化。那再来最重要一部分是，它在冬天可以增加人的免疫力，所以对小朋友或是女生或是在座的各位，就是有很好的帮助。那再来是鸡骨的部分，鸡骨的话，我使用到它是因为我想要利用到它里面的一些钙质，或者是它关节的部分。现在已经有煮过，所以它胶质部分没有办法说呈现得很漂亮这样。再来这个是其实是大家都很容易喝到一个东西，就是味噌。那味噌在市面上有分为红味噌跟白味噌，但是味噌的话，它只用一种的话会过于单薄，或是偏咸这样子。那我们店里面为了避免这种状况发生，我们是用一定的比例，用白味噌跟黄味噌下去混啊，那再加上我们店里面有准备一个是寿司的部分，所以才组成了一个这个味噌的锅。再这个就是我们店里面会最常用，然后也是我每天早上必须要来煮的一个柴膏。柴膏它是用这个柴鱼花下去烹煮的，大家可以看一下。那柴花的部分我们剩下来的不会去浪费到它，我们会使用在我们店里面的其中一道小菜。
所以如果大家后面如果有计划的话，吃到它。那之所以为什么使用到它呢？因为如果你只单用蔬菜的部分的话，可能会只有蔬菜香味，但是会少了一些所谓肉的一个鲜度在，所以因此必须要蔬菜跟肉的结合。那使用到味噌的部分，是因为我们的锅叫做味噌石手锅，那我必须要使用味噌来增加它的香气。那这个的话，是因为要取代白开水，因为一般的白开水它是完全没有香气。大家可以闻一下这个菜高汤，它有香气。很香。所以我才使用到它取代所有的白开水的部分。那这4个部分就是由我来负责。那我使用的是一个叫做盐巴的东西，使用它的特性叫做它有一个很高的叫渗透力。然后将这4个不同结合在一起的时候，使用到盐巴的话，可以加速它的催化，然后让它的吸管壁后端的比较快，可以互相的吸收搭配这样子。那以上是4个高汤的部分是由我小南负责。那之后时间里面，我会进到厨房为大家准备汤粉光煮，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